謝你，因為這個祝福節呢，今天是一個開始的日子，我們還這麼榮幸有一隊這麼好的公民足球隊來到一起參與，我們祈求你呢，就是藉著這個節日呢，讓我們能夠更加能夠將福音傳遍這個社區，同時是讓我們在今次這個每一場的比賽都能夠表現到萬事都是有你的見證的，讓我們身體健康，什麼都這麼順利，感恩禱告奉耶穌基督的名。好，謝謝幾位嘉賓，有請你們。